看是不是很干净？的确，有扫地机器人存在呢，是帮我省了很多功夫，而且把整间家打扫得非常的干净。但是呢，这边或者是这边，再或者是这边，这些区域啊，都是属于扫地机器人没有办法可以扫得到的地方，因为呢，扫地机器人是不会开门的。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G频道大马番薯日记，我是杰克。好的，今天的影片呢是开箱影片，因为上一次呢，你们记不记得在3个月前我有开箱一架扫地机器人，然后间中也是有很多观众他问我，你用了一段时间过后，那个用后感如何？然后有什么地方是可以分享的？那么今天呢，我就来跟你们分享一下我的这个用后感。其实呢，家里有一台扫地机器人是真的非常方便的，而且打扫非常干净。但是呢，有一些死角的地方，好像门后面啊，或者是由于这个扫地机器人体积太大，有一些地方是它进不去的，所以那些进不去的地方就会堆积很多的灰尘，就好像刚刚我秀给你们看的那几个死角的地方。然后我本身呢也是有一点点洁癖的人啦，所以对这些死角我是蛮 particular 的。那么今天这支影片呢，我就是要来让你们知道一下，我会用什么方法去解决这个问题。其实有扫地机器人很好用，但是呢，扫地机器人扫不到的地方，我会用什么方法去解决呢？现在就让你们来看一下我的解决方案。Let's go！ 擦啦！是的，今天呢就是要来开箱这一款 iLife H11 手持无线吸尘器。因为呢 iLife H11 呢，它可以轻松的帮我解决扫地机器人打扫不到的死角问题。首先呢，我们先来看一看箱子里面到底有什么东西。首先呢，箱子里面会有一张感谢卡，就是感谢你购买 iLife H11。还有，如果你在你的社交媒体上面分享开箱影片或者是图片的话，你就可以 redeem 一个免费的礼物。再来就是保价卡，还有英文的说明书，就只有一种语言而已。这个呢是电池，这个呢是电动地刷，细缝吸嘴，2合1吸嘴，滤尘网，可拆卸集尘杯，铝合金吸管，清理集尘杯的小刷子，还有这个是固定在墙壁上给你储存这个吸尘器的一个架子来的。还有给你这个螺丝啊 ，OK， 可以装在墙壁上面的，所以是非常的方便的。再来就是还有 free gift， 这个是雨伞，看 iLife 的雨伞，打开来看一看，感觉上是一个不错的雨伞哦。按这边就可以开了，哇，这个可以带出门，不错，我喜欢这种雨伞。我自己本身也是有一把啊，再多一把。所以大致上呢，这些就是箱子里面有的所有的配件啦。现在让你们来看一看整个组装过程。按照说明书，组装是非常的简单啦。首先呢，我们要拿这个电池放进它的这个主吸尘机里面，这样子放进去吗？放进去。OK，so step 1 complete。Step 2呢，就是插上这个铝合金吸管，插上去。OK， 好了。第3个步骤就是把这个电动地刷插上去。电动地刷也是一样哦，它有那个接口的，看到吗？对，这个2个点，插进去。OK， 就这样子，好了。第4个步骤呢是演示2合1刷嘴，插进这个铝合金吸管。再来就是细缝吸嘴，插进这个铝合金吸管。所以呢，整个感觉就是这样子了啦。好，那么现在呢，我就来跟你们分享一下为什么我是一个男生，但是我非常的爱干净。因为其实从小到大我都有鼻子敏感的问题。只要我在一个比较狭小的空间里面，但是那个空间有一些尘埃啊，或者是一些灰尘啊，我的鼻子都受不了了。我还记得我以前住的房间是蛮小的，也没有冷气，再加上因为怕蚊子嘛，所以就会有那种蚊纱顶住啊。你们知道吗？蚊纱是最容易堆积那灰尘的。所以呢，每当我鼻子敏感的时候，我的鼻涕啊，我的鼻水就流到没有停。
然后那一整天我就非常的辛苦了，所以我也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我就非常的爱干净，打扫啊，全部东西啊，到现在哦，讲真的，我做的比季嫂还要多。你们可以去 PM 他，几乎都是我在做啊。所以第一个原因我爱干净的，就是因为鼻子敏感。如果我可以保持一定的清洁程度的话，我就可以比较少面对鼻子敏感问题，因为鼻子敏感真的很不舒服。再来就是我觉得我真的是有一定程度的洁癖啦，我看到地上哦，如果有灰尘啊、有沙啊、有毛发啊，我会有一点点的受不了了。就算我在冲凉的时候啊，好像我冲完凉过后，我要看一下地上到底有没有那些毛发之类的，我会冲走掉它的，因为我觉得很碍眼。在看影片，你们是不是也有人跟我一样嘞？有的话在下面留言。最后一个原因呢，就是小孩啦，因为有了小孩过后哦，讲真的，我会更加的注重卫生。尤其是小番薯刚出生的时候，你可以问季嫂，哇，几乎每一天啊，我的家里哦都消毒2次，然后我每一次抹地啊，每次洗地啊，都是有用刀豆之类的。在小番薯出生的那一段时间哦，我的手哦真的是每天都在痛，因为是要扭那个抹地布啊，然后过后一次抹地啊，一次扫地啊之类的。所以呢，有了小孩过后，我会更加的注意卫生，怕他惹到什么细菌啊，然后过后就生病之类的。所以呢，为什么我会那么爱干净，就是因为以上这3大原因啦。当然还有一些比较细小的我就不分享了，但是呢，这个是3大主要原因。这个电动地刷哦，它是采用双滚筒的地刷设计，这样的设计呢，可以深入的吸附以及清洁细小的灰尘颗粒，以确保深层的清洁，整个打扫起来哦会更加的有效率。然后你们看哦，它的滚筒的刷毛是软的，哇哦！再来就是它可以灵活的360度旋转，以及180度的躺平。iLife H11哦，它可以180度躺平哦，只要吸尘机的机身180度平躺过后呢，就可以进入任何10cm 以下的家具底部，十分的好用。所以呢，不管是桌子底下或者是床底下，都可以非常轻易的打扫。而且不只是这样子而已哦，它的灵活360度的旋转功能也是我最喜欢的。For example啊，你看如果遇到这样子的桌角，对吗？它可以这样子360度转来转去的。这样的360度旋转功能呢，比起家里现在有的传统吸尘机的使用体验感，实在是好太多了。尤其是遇到这些桌角的时候啊，这360度是不是很方便？重点是它旁边也不会顶着的，它这里是镂空的，所以它是直接碰到这个桌角，会吸得更干净。sit。那么如果一直都有追踪我频道的观众都知道我领养了这2只小瓜嘛，然后其实在养了它们过后呢，我发现到有一个蛮大的卫生问题啦，就是哦，不管我怎么扫狗毛哦，都是一直会出现在我的视线范围的。你们看哦，不管是地上啊，看到吗？狗毛，或者是鞋柜上面，你看这全部都是狗毛来的，到处都是。OK， 有时候风一吹，你看全部狗毛都飘进来了。那边也是啊，你们的狗毛啊，真的是多大哦！你看，你看，你看。这个 iLife H11呢，它用起来的时候是推拉不费劲的，而且刚有提到嘛，它是配有360度的旋转万向轮，所以它在清扫过程中可以非常灵活的转动，它可以很轻松的打扫隐藏在各个角落的狗毛，操控自由不受限，不需要像以前用那种传统的吸尘机哦，要带着线然后到处走。重点呢，它还可以做到90度垂直边缘以及角落的清洁，我只要轻轻扭一下我的手腕哦，就可以轻松的打扫到角落的各个部位。看。再加上它这个360度旋转的避障清洁呢，是最酷的。它可以沿着桌椅清洁，支持全方位的灵活操控，并且在旋转中清洁，可以非常的轻松应对复杂的家居环境。重点呢，这个 iLife H11哦，它是无线的，而且它的重量就只有0.85 kg， 所以呢，非常方便的让我自由轻松的在家打扫。就因为它轻嘛，所以呢，不论我吸多少次狗毛都好，我都不会觉得很负担。这种简单的趴下啊，或者是坐下，他已经学会了。然后最近我在训练他一个新技能，就是装死。握手他们也是学会了。趴下，趴下，趴下，
类似通过这样子的方式来训练，可是还在训练当中，所以还没有成功。给我们看一下我的键盘上面的这些灰尘，还有这里也是，这边也是 ，Oh my god， 有没有？iLife H11呢，它支持多种清洁模式，它可以自由的更换配件。你可以换上这个细缝吸嘴，装上去过后呢，就是这个 size 细缝吸嘴呢，它可以把平时不起眼的角落或者是不起眼的细缝里的灰尘打扫得一干二净。打个比方，就好像我的这个扫地机器人的后面这个部分，看到吗？你看这边呢是非常难打扫的，所以呢，如果我有 iLife 就可以直接这边吸。要不然就好像这边的这些细缝啊，你们看，这里的细缝全部都可以吸了。而另外一个吸嘴呢，就是这个2合1吸嘴啦。这个我装上去过，我觉得更加的方便，更加的轻，就是这个样子啊。为什么呢？你看，它不单单可以做这种细缝吸嘴哦，只要是这个 size 啦，然后这边呢你推上去，它这边就有一个毛刷了，有毛刷的话在吸尘当中呢会更加的清洁。iLife H11呢，它总共有2档吸力调节，最高的呢可高达16 kPa， 吸力真的非常的大。而且呢，它有3层旋风过滤系统，可以更有效的吸附微尘。OK， 打扫完毕，现在呢拿去充电。iLife H11呢，它支持2种充电方式。第一种呢，就是你可以整架机就直接拿去充电，有没有看后面这一个孔？这里呢就是充电孔。而第2种方式呢，就是把电池拆下来，看到这个吗？只要推一推，拉出来就可以了。其实同一个孔来的，就是从这个充电孔充电啦。充电方式极简单，这是一颗2200 mAh 的锂电池，只要把这个电源线插进电源孔。开电，这样子就代表已经在充电了。而至于清洁部分呢，你只要按这个按钮就可以一键挡灰了，按下去，然后这边摇下，全部就可以出来了。而且呢，这个部分也是可以拆开来的，转一转 ，OK， 你可以把这个滤尘网拿出来，这个也是可以做清洁的，这个也是可以拆出来清洁的，看到吗？连这个电动地刷哦，也是可以拆开来清洗的。没有看到这里有一个按钮，按下去过后，你就可以拉出来，就像这样子，这个可以拆出来的。所以这个毛刷呢，清洗干净、晾干过后装回去就可以使用了。收纳也非常方便，因为它很轻巧嘛，而且又小只，所以放在某一个角落收进去就可以了。要不然就是如果你要把它安在墙壁的话，你可以把它放在一个固定的位置，就好像可能固定在这边，然后过后你要收纳的时候，你可以直接把它收在这边就可以了。For example， 如果这是镶在墙壁的，就这样子咯，贴在墙壁这边。非常的方便。打扫呢，其实是可以很简单，但是有时候又可以很繁琐的，只是看你要用怎么样的方式去打扫啊，还有如何去打扫。好像我这样子有洁癖的人，但又不想太累的人哦，我通常都会寻找一些比较简单又轻松的方式，而且多数呢，我都不希望是用手动的方式去打扫，扫地机器人啊，或者是吸尘机啊，这些就成为了我现在最佳的选择。到目前为止呢，我的结论就是有了这些机器的辅助，我就会比较多时间，而且比较轻松。然后也希望这样子的分享，这样子的 tips 对你们会有一点点的帮助，至少让你们看到我平时呢在日常中是怎样打扫的，然后还可以保持一定的清洁程度。好啦，我觉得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在影片结束之前，如果你们对这一款 iLife 手持无线吸尘机感兴趣的话，可以点击描述栏里的链接去查询更多资料。然后不管你是在新加坡或者是马来西亚的观众，你都可以在 Lazada 或者是 Shopee 下单。这一款 iLife H11 手持无线吸尘器目前有促销大活动，原价马币699或新币209的 iLife H11，在促销期间只需马币549或新币179，再加上如果你是G频道的观众，输入G频道专属优惠券，你就能以史上最低价，也就是马币399或新币129得到它啦。马来西亚的观众有200马币的优惠券，新加坡的观众有70新币的优惠券，那么好的优惠，你还在等什么呢？点击链接
赶快去下单吧！点击链接去查询更多资料。如果你想了解更多的话，我本身是觉得对我来讲是很方便啦，是一个打扫的辅助工具，所以这边给它一个赞。最后呢，如果你们觉得这支影片不错，喜欢这支影片的话，就给我一个赞。我们下一支影片见，拜。